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出来逛一下，这附近有非常多小朋友的一些兴趣班，所以经常会在路上看到很多的小朋友，那自然是少不了小朋友们喜欢的冰淇淋。这家冰淇淋店因为它独特的烟囱的造型，在社交媒体上面非常的红火。与传统的冰淇淋不同，他们用的是面包，而且每一个都是现烤的哟，这点让我很惊喜。更让我惊讶的是，他们用的居然是戴森的吹风机，揉一揉，烤一烤，吹一吹之后呢，终于到了装冰淇淋的环节了，最后再进行装饰，那么一个美丽的烟囱冰淇淋就完成啦。这个草莓的真的好可爱，就是那种粉粉嫩嫩的，满满的少女心。还有这个 LV Fashion 款真的是时尚人士必备。最后这个奥利奥款真的满满的都是卡路里啊。它下面的面包真的是非常的厚实，但是它冰淇淋的味道呢，就是正常的冰淇淋的味道，没有说有多么的好吃，不过呢整个造型是很出彩了。你的脸哦，对了，他们还有一个特别的生日蛋糕款，比起一整块大的蛋糕，这个是不是非常的省卡路里呢？好啦，关注我一起吃遍全球，不要忘了点赞评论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